肺燥、干咳、湿重、痰咳、胃急、睡咳。今天贾医生来跟你分享3个中成药，再厉害的咳嗽都不用怕了。先来说肺燥干咳，如果你嗓子总是痒，一痒就想咳嗽，咳嗽的时候嗓子里没有痰，或者痰很少，就像口香糖一样粘在喉咙里，怎么咳都咳不出来，并且还一直口渴，喝再多水也不解渴。伸出舌头一看呢，发现舌头干红，舌苔很少，那这就可能是燥邪伤肺，肺阴不足所导致的。我们可以参考一个百合固金丸来滋阴润肺、润燥止咳。然后来说湿重痰咳，体内湿气比较重的人呢，也会经常咳嗽，因为湿气会阻碍肺气的宣肃，并且呢，他们咳嗽的时候，嗓子里会有明显的痰音，喉咙里老有痰，怎么吐都吐不完。那如果吐出来的痰是白色的，质地也比较清晰呢，这说明肺里有寒了，可以参考一个通宣理肺丸来宣肺化痰止咳。那如果吐出来的痰颜色偏黄，质地也比较浓稠，这说明肺里面有热了，那就可以参考一个止咳橘红颗粒来清热化痰止咳。最后是胃积睡咳，如果说你平时不咳嗽，但一到睡觉的时候就咳个不停，并且咳嗽时能闻到一股食物腐烂的味道，伸出舌头一看，发现舌苔非常厚腻，那这就是典型的积食咳嗽了。这是因为进食太多，或者脾胃消化功能比较弱，食物呢堆积在胃里面，产生了内热，这股热气向上熏蒸到肺，这才导致了咳嗽。那这个时候我们主要是以消食化积为主，可以参考一个保和丸来健脾和胃，胃里面的积食排空了，胃气也就能跟着往下走了，自然也就不咳嗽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了。不过涉及到用药的部分呢，建议大家还是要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参考使用，切勿随意乱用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